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第108期的白问，我是王九。近期首发的机型呢，应该就是小米10 Pro，后面呢还有什么 Find 呀，是吧 ？iQOO 啊。当你看到这期视频的时候，三星 S20 Ultra 的视频应该也已经更新了。OK， 干货多屁话少，来看看本期白问有哪些小伙伴上电视都提了什么问题吧。OK， 来看第一个问题是来自微博的小伙伴松江明月，有一件事请教一下，我现在的主力机是爱人淘菜的 iPhone 6s Plus 128G， 日常使用频率不高还行，但是最近刷微信等 APP 时卡顿，于是想换机。京东上竟然抢到了米10 256G， 不是 Pro 还未付款，现在有的而犹豫。等等华为还是 iPhone 11，请你提点意见。我曾经是最铁的米粉，后来红米 Note、小米2、3系统死机等情况，全家换 iPhone， 现在还在犹豫的。你纠结呢就是米10 256G 值不值？这个米10和米10 Pro 呢已经全部都用了。米10呢其实它是保留了这个米10 Pro 呢比较核心的功能呢，比如说这个865啊、90赫兹啊、双扬声器啊，然后 LPDDR5 啊，这些关键的东西它全都有。还有就是在相机上呢，虽然说有2颗凑数镜头吧，但是这个一亿像素呢也是保留了。米10呢，我觉得还是比较值的啊。还有就是你纠结 iPhone 11啊，这个 iPhone 11呢就已经到了5000元档位，5000元档位跟它相竞争的呢就是米10 Pro 了。相对于米10 Pro 和 iPhone 11相比，那我肯定更推荐米10 Pro 一些，因为最新而且该给你的功能呢也都给你了。虽然说你看到这个问题的时候应该已经过期了啊，但是我觉得米10呢还是 OK 的。OK， 下一个问题是来自白微星光的小伙伴 A 料，这白哥，我看到都说2月24号这个荣耀 V30要首发一个 HMS， 这是什么？有什么意义吗？这个 HMS 呢就是华为的移动服务，相对应的是什么呢？就是 GMS 谷歌移动服务。2019年5月份是吧，华为那边发生了点事儿，大家都知道，这个代替这个谷歌的移动服务，给自己呢做一个备份，可以独立使用华为自己的云服务系统、手机智能家居生态那一套，增加更多的海外用户，而且最主要的是为鸿蒙铺路。HMS 呢也表现了华为生态的强悍啊，就比如说它能做芯片，还能做这个移动服务，这华为确实还是挺厉害的。好，下一个是来自 B 站的小伙伴华神，昨天刚到的小米10 Pro 相机从微距模式切换到别的镜头时，来回切换都有声音，会有哒的声音，不是震动马达，是镜头传来的，这个是通病吗？我特别试了一下我这个呀。也有一点点声音啊，这个确实是从镜头传来的，也就是切换镜头的声音。这是通病吗？反正我看到很多小伙伴呢都有这个，而且之前我们工作室的机器呢也有过这个切换镜头的声音。之前我也专门咨询过工程师，他说可能这个就是会有这个一点点声音。OK， 下一个是来自白微星光的小伙伴以童，巨龙这马上就要发 iQOO 3了，听说这次马达特别厉害，什么将机械键盘转进手机里，是不是太夸张了啊？这台机器呢，有些我已经是提前填到了，它确实是一个非常厉害的 X 轴的线性马达，通过马达的振动波形呢，也就是2段式的这种马达，就是它先震一下，然后再小震一下，而且它提供青轴、红轴和茶轴3种这个模拟震动的效果。具体怎么样呢？这个得实际感受一下。反正我使的还是挺爽的。后期呢，我们会首发它的体验测评，大家可以关注一下频道。好，下一个是来自微博的小伙伴会动的布兔子，小白你好，有没有魅族粉跟你说过，魅族16S Pro 不能使用微信的新表情？这个微博首页刷新也没有声音。我亲自让工作室的铁粉妹友测试了一下，确实微信中新增的表情包呢无法发送，也无法正常显示出表情包的图案。微博这边刷新没有声音呢，我们测试是有声音的，你看一下是不是你的手机设置有什么问题啊？我们这边是没有问题的。上面微信表情包那个问题呢，应该是微信这边啊，这个对于新增的表情包呢，没有针对所有品牌的系统做好优化。上期的中奖小伙伴呢，就是他赶紧私信我们的小编领取奖品。还是老规矩，在我们的白微信公众号呢，又可以回复你的问题，我们下期让你上电视，然后还可以参与我们的抽奖，回复干货多屁话少这6个字就可以了。每期我们将会随机抽取一个小礼物，什么蓝牙耳机啊，什么无线充电宝啊之类的这些东西。干货多屁话少，白问，我们下期视频再见。